拉手。哦，不是，这个是小店吧？这是药店，不是去这个药店。那这有车子可以吗？哦。水果，橘子还有梨子，雪菜，还有辣椒。哪一个是？哦，这边有卖螃蟹啦。它死掉了。它会动的啊。它就这样。我突然用这个手机掉了。更大家眼人，给我。大一只家眼人。我还会动我。好大。它已经结冰了吧？没看过这样。用手摸它看看。用手摸它看看。我没看过这样子大。大一只。来，把那螃蟹拿下来，再干。不可以。哎，这种12点好多人来，他就加薪了。我要加那个。还是不要玩来玩去，用手。啊，用那夹子夹的，还看会夹，哇，看，因为你没夹好嘛。多夹进去，哎，快帮我，我去夹拿一个，快要拿，好贵哦。这边好太多不一样的面了，全部好多面。这是那种煮汤用的，这是鱼球，这全部都是鱼球。啊，妹妹只喜欢这种东西啊！啊，猫咪，糖果，糖果，全部会煮哦。这个糖果，辣豆腐，辣豆腐啊，拿那个吧。这皮耶，豆皮耶，一皮一张一张皮的，可以吃吃看这个。我这好不烫吗？啊，又要看，你又喜欢看糖果啊？我看我这一包。哎呦，你就只是喜欢看糖果啊？这是自剁，就自剁的食物。你看，这我们的食物叫自剁。是拿蒸面粉，然后什么都。这不是面粉，是糖果。哦，对，糖果。这是自做的。你看怎么好多？虾子。好大，这是好大，他把它绑起来。这好大，最喜欢看这种会动的。大只螃蟹。豆浆哎，豆浆还有油条。这豆浆很好吃。啊，他说没糖啊。这果冻对，这全部都是冬瓜糖、蒟蒻。妈最喜欢的东西，这种什么蛋。以前我们有去另外一个超市买过。好。铁柱筒子。全部都是火锅哎，火锅底料。哇，这边有太多火锅底料。哇，全部有辣汤，没有，有一些没辣汤，水煮鱼。你喜欢这个啊？对，我橘色的，哦，白色、绿色好多种。这有仙草、凉粉、仙草啦，有白色，仙草加这个，这个有好多种。没加糖吧？杏仁冻啊，小 baby 冻，杏仁冻我都没这种有吃过。有这种不一样颜色，颜色，还有这种哦，辣椒粉，对，这边辣椒粉，还有叶子，还有这种辣椒，这种花椒，然后这个红椒、麻椒，全部。哦，还有这种要煮饭的东西耶，好多这种东西耶，这是煮饭的。还有这个，
八角，八角，辣椒，辣椒，你就喜欢看辣椒。还去什么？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我没有看过。白扣，这好多煮饭用、煮汤用的东西，太多。辣椒粉，又是辣椒。我们买这个枇杷膏，我们现在试试看看。可以分析打开分，不想歪的。打开这个好小只，还硬糖果。小只。我们今天去超市是为什么呢？我们是因为要买这个东西。哦，看不一样的，不知道是苦还是没苦的。我们不知道这是什么口味。哦，这个你不会打开啊？那你开这个吧。咖啡好棒，咖啡鸡蛋，好棒，咖啡鸡蛋。哦，好。因为刚妈已经开一点点了。好简单，好。等，gooey，抓好来。我们先，等一等，抓好来啊！OK， 我都知道了。这好多，这一次喝好多。就是慢慢给我，你慢慢的没有叫你喝好多啊。一点点这个不一样口味的。它有点很恶心。多一点点橘子皮口味。摸一点点看看。它多一点点橘子皮。感觉还知道什么口味。摸一点点看，感觉还是头文字、嘴巴字，感觉。它多加一点橘子皮，它没有以前那种。更好喝，感觉。这种更好喝吗？对，这还没喝过。这更好喝。抓好来。甜更好喝。而且我们抹茶，这我们安琪。抹茶就是苦口味吧？还是喜欢以前的。更好喝反。拿反动2颗。以前的甜点的，那一罐都吃了。以前的更多薄荷。再放这一颗，这以前的更甜，更多薄荷，很好吃。黏点那种，黏一点，酸的，黑一点。对，酸的。黏一点更好喝一点。gooey。它那个牙齿上对就那好像滑滑，牙齿变滑滑。对，那种滑牙齿。